防疫生活料理提案第3天，泰式椒麻鸡。首先，我们要准备葱末、蒜末跟花椒粒的末，然后呢，要加入1匙的酱油、2匙的醋，跟最重要的鱼露。然后它真的是有够难倒，总共大概加个2匙差不多，然后再加入3匙的水，1匙的素蚝油，1匙的糖，再挤一些柠檬汁，泰式酸辣酱不加也没有关系，对，那加了就更好吃喽。然后再搅拌搅拌，酱料就完成喽。接着就要把你喜欢的蛋白质煎熟。也不一定要是鸡肉啦，就是你们喜欢吃椒麻油，不是椒麻油，椒麻牛也可以。对，然后我今天做的是椒麻鸡。切切切切切切，一刀切。切完就差不多好喽。然后再淋上酱汁，就完成我们的椒麻鸡喽。哦耶！酱酱没有对酱，没有对酱。来宾请掌声鼓励。我们明天见喽，拜拜。